真正的创新是没有原型可以参考的，比较容易看懂，比较容易有共鸣，值回票价吗？它这个真的是值得。最近 MC 的那个展，我们都去看过了，韩国艺术家徐道霍，大家可以看看我们之前有一条 vlog， 沉浸式的带大家去看了这个展。徐道霍这位艺术家，大家可能并不是很熟悉，但是他的作品有可能都看到过，非常符合 social media 的这种审美，因为他做的是装置艺术，真正的身在其中的感受和只看图片的感受还是不太一样。你觉得值回票价吗？他这个真的是值得。比方说那个 staircase， 跟你看图片在现场看，你的这种感受有什么样的变化？这个东西它体量很大，它覆盖了整个展厅，相当于是置身于它这个作品当中。它放下来那个楼梯应该都是1:1真实还原的东西，包括它下面有一个用拓印拓出来的古代建筑。说说我的感受啊，我去到现场看的时候呢，我是觉得它的体量很大，但是至于真的感动或者说跟艺术家想要表达的情节的那种连接，我觉得是缺失的。就比方说 staircase， 它其实是还原了当时他在纽约的那个 apartment， 这个楼梯是通向他跟他的房东的房间的这么一个连接物。我有看过小的纪录片嘛，就讲他跟他房东之间的一些强的情绪上的连接，中间发生的故事，他们的这种交情，这是他太个人的一个感受了。我觉得徐道霍他这个展览其实比较容易看懂，比较容易有共鸣，所有东西跟家有关系，也是我们生活当中司空见惯的。这个马桶或者这个洗衣机，我很喜欢他那段视频，一个房间一个房间这样升降不同的房间，表达不同人的生活状态，他就一直有这种欲望，表达我跟这个家住所的一种 connection。你看到它里面有那种小画嘛，就草图一样的，它那个台阶，他把这个概念做成了这样的一个装置，做成了他独特的这样的一个语言的表达的时候，那种体验感和那种满足感完全是上升了一个层次。对，我觉得作为艺术家本人肯定是想表达更多的东西，那我们作为观众的话，能直接感受到他这种已经属于比较容易捕获到的一种感觉了。不过它里面有一个作品，就是很多小的那些人支撑的一个大的台面，我觉得它不够 fine art， 它非常像是做广告的一种手法，不够直接，不够简单，不够纯粹。它相当于是我做了一个比喻，那个作品我就立刻就联想到就是 ABB。什么是 ABB 啊？滴滴滴滴，懂的都懂。ABB， 他一个姓名的艺术家，被大家所广为人知，就是他那个葵花籽装置嘛，1600个工人打磨出来的1亿颗葵花籽，瓜子就是瓜子，它没有再转一道弯，特别简单直接。就算你不去了解后面那些故事，视觉上的给你的冲击也是足够的。最关键就是它是一个开放性。我们对比徐道霍，你觉得地板那个作品，你看完一眼你就明白了，你也不会有第二种解读。装置跟雕塑呢有重合的地方，雕塑基本上需要艺术家亲手把这个东西给做出来，这跟画画一样，这是一个技艺。装置它的范围可以更广，可能性可以更大。装置可能就完全可以脱离艺术家手工上的付出，可以是你就一个 idea， 画个草图，让我的工人去实现。为什么艺术家要做装置？在纸面上已经不能表达他想要表达的那个东西的力量感，所以他必须把这个2D 转到3维上。装置艺术可以提供观众多个视角去理解，给观众提供了更多的可能性。大概18年还是19年，我在北京的红砖美术馆看到了当时整个展的一个核心的艺术品，卡普尔做的那件装置艺术叫做下沉，真的是非常震撼。它非常契合美术馆的建筑，它整个大厅中间做成了一个圆形的水池一样的特殊的染料，染成黑色的一汪黑水，呈漩涡状，你就感觉什么东西往下吸，伴随着深渊的那种嘶吼的声音，非常直接。因为卡普尔他受这种极简主义的影响非常大嘛，他又是有自己非常独特的这种宇宙观，那个东西就来自于尼采的一句名言：当你望向深渊时，深渊也在望向你。你这么一说，我都开始鸡皮疙瘩了。所有的艺术家都是在做加法，从地上长出来一个什么空间里面要实现一个实体的东西，他是在做一个复形形成的这样的一个负空间，那个想象力是更无限的。我们刚才讲到这些装置艺术，它都是一个物件。这几年一个炙手可热的艺术家叫 James Turrell， 他是把整个的一个空间变成了他的一个艺术作品，它不是某一个物件了。他有一次是在堪培拉的 National Art Gallery， 挺大的一个个展，他就是把光这个东西做成了他的一个语言和一个出发点。我记得我是在很多地方有看到过，日本有专门安藤忠雄造了一个民宅一样的古建筑，就把他的装置安置在里面，有点像是进入一个冥想的空间了一样。北京也有他的作品，北京的东景园那里面有可能是他在中国唯一的一件永久性的藏品。真正的创新是没有原型可以参考的，但这个就是给艺术家提出了一个非常挑战性。虽然一开始说到
装置艺术其实是给了艺术家无限的可能性，但几乎所有人把该玩的东西都玩过了。我们看到这些成功的艺术家，他们很有独特性，在形式上也好，生涯上也好，我觉得是一个综合的结果。以这个作为标准的话，我们从中间也能看到一些厉害的人，提到我们刚才聊到蔡国强，他的那个语言也是非常独特的，而且他的那个装置特点也在于说，它其实是一个暂时性的艺术作品，包括说火药炸出来的那个画作，他创作的过程也变成了他的一个艺术的表达。我觉得他相当于一个很聪明的艺术商人一样，他把整个这个艺术价值全都榨取干净了。空间呢，再往下就是你可以看到草间弥生的有些作品，他是又加上了跟观众的一个互动。有一年他在布里斯班的当代美术馆做了整个一个空间，白色的材料还原了一个家的环境。走进这个房间之前，每个人会给你发彩色的贴纸，你想贴哪贴哪。最后他整个房间从白色就变成了一个彩色的房间，点点状的一个房间。这个东西就是更有趣、更接地气了。我倒觉得艺术性没有那么高，好像和之前我们提到的那些东西，它不在一个量级上。但这就是也是表现出了现在装置艺术的一个特征，就是它非常强调互动性，强调互动又把它给推到一个极致呢，就是日本 TeamLab 的团队交互的方式，其实有点像一个游乐项目了。商业落地现在都有很多这种项目。前两天去看那个 LV 的展，技术其实大家都能达到了，只是说把它提升到某一个艺术审美的高度。它其实是把艺术从殿堂拉到了民间，把美术馆的次元壁给打破了。但是对艺术家本身来说，就提出了一个很大的挑战。如果要用装置这个手段来表达你自己的话，首先财力物力上你需要有一个保障，其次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路都堵死的前提下，还怎么样能去拓展出自己的一条创新的路来。一旦作品没有被永久收藏，还要自己打包。但是我跟你讲，徐到货人就考虑好了，他的作品轻量化都是可以折叠起来带走。Nice。